大家好，在本視頻中，你將學習如何在幣安開啟你的第一筆期貨交易，以及如何領取註冊獎勵。我會盡量用簡單易懂的語言講解。如果你已經創建了一個賬戶，你可以刪除它並創建一個新賬戶，如本視頻所示，以確保你的現金反旋獎金有效。如果你沒有賬戶，我們將立即開始註冊。讓我們進入註冊表。我們註明了我們的電子郵件。接下來，你需要驗證你是人類。接下來，你需要使用發送到你剛剛指定的電子郵件地址的代碼來確認你的電子郵件。接下來，你需要想出一個密碼。然後，非常重要的一步，在這個手面上你需要輸入獎勵代碼，它將在視頻下方的描述中。此代碼將為你提供現貨交易期間20%的現金反旋獎勵。之後，你需要驗證你的賬戶。不用擔心，這是一個快速且直觀的過程。驗證完成後，你的交易賬戶將被激活。接下來只需充值餘額，即可開始交易期貨。要充值你的餘額，請單擊充值按鈕並選擇方便的充值方式。最好使用 PEP， 在這裡你需要以美元指示金額並選擇一種方便的付款方式。從下面列出的選項中，不僅要考慮匯率，船要考慮評級。然後你需要選擇集合你的選項，然後單擊購買 USDT。USDT 即泰達幣，是市值最大的穩定幣，與美元1比1掛鈎，是其數字等價物。我們需要 USDT 來買入期貨，如視頻後面所示。點擊購買 USDT 後，你需要按照直觀的指示完成付款。我現在不會這樣做，因為我的餘額中已經有 USDT 了。最後，別忘了點擊已轉賬，通知賣家。一旦賣家確認收到付款，資金就會寄入你的賬戶。一旦 USDT 到達你的資金賬戶，你就需要將其轉移到你的期貨賬戶。為此，請轉到期貨交易部分，找到轉移按鈕。接下來，我們選擇從哪裡轉賬，理財賬戶和要本位合約賬戶。就這樣，你的資金現在已存入你的期貨賬戶。現在你可以進行第一筆交易了，買入比特幣期貨。我給你舉個最簡單的例子。首先，我們需要選擇槓桿。我們選擇2倍槓桿，因為槓桿越低，虧損的可能性就越低。現在我們需要決定是建倉做多還是做空。我們先建一個多頭倉位，這意味着我們假設比特幣會上漲並獲利。現在我們需要指定買入價格。為了方便起見，點擊可用的價格，選擇100%的交易量，以充分利用2倍槓桿，然後點擊買入斜線做多。就這樣，我們的交易就完成了。過了一個人，我們看到價格上漲，現在我們需要平倉並鎖定利潤。點擊市場按鈕即可。恭喜，你已鎖定利潤。本次視頻就到這裡，如果你有任何疑問，請留言，我會盡力解答。再見。